那我今天的计划呢，就是吃完早餐以后，哇，很舒服的过上了一天，哇，把屁股踩坏了，我觉得超爽的，真的是舒服到一个不行耶，这感觉好空虚哦，早安。刚刚叫了一份饭店的早餐，1个小时才来。他说呢，今天的那个订单太多了，所以比较慢一点。今天呢，选了一份mushroom，这个看起来很好吃哎。然后呢，终于附上饮料了。这个饮料为什么前几天都不付给我？那我今天的计划呢，就是吃完早餐以后，哇，很舒服的过上这一天，先吃早餐，感觉还是需要一点仪式感。放到盘子看起来好像就更好吃。来看一下我的早餐有没有变得高级一点？是否我每天都会选一个不同的早餐？我们来看看今天的，它是可颂欧姆蛋，然后加上 sausage 那个德式香肠。所以找到了，我要去我们对面的美发店。怎么有点看起来很像没开的感觉？哦，有了。How much for wash the hair and wash and blow dry? Yeah, 350. 350. Yeah. And dry? Oh, okay. Yeah. Now? Yeah. Oh, thank you. 哇，台币不到200块，我觉得超爽的。耶！洗完头，然后再去做指甲。好期待哦！我没有在菲律宾洗过头，这有点像那种很家庭式的美发的感觉。它的那个角度让我有点紧张，我好怕水流到我的脸上。我超讨厌洗头的时候，我的脸会湿湿。A few moments later. 好，它已经洗好了。唯一的差异应该是它没有抓，是没有用指腹去按摩，可能有些会痒的地方，没有做到很深入的清洁。虽然洗头不怎么样，但是我必须说这个吹发技术真的很赞哎，太喜欢了，我会再来的。好 ，Thank you， 拜拜。太舒服了。我们是来这家 Davis Salon， 非常棒。先回去上个厕所，接着去做指甲。我太喜欢这个人吹的头发了，好用心吹，350台币大概190左右 ，CP 值蛮高的。嘿，我现在呢已经整理好，重新出发了。现在要去饭店附近的美甲店，那我们一起去看看。Let's go。Your name? Rita. Rita? Yeah. In Facebook or YouTube. YouTube. Yeah. Okay. Rita. Yeah. My channel is Hi, I am Rita. Oh. Yeah. I think I saw it in the YouTube name. Really? Yeah. Wait. What country are you from? Taiwan. Taiwanese. Yeah. Swan, you're traveling. What country is this? This is Bangkok. Ah. And then this time it's in the Philippines. Yeah. What food did you eat in the Philippines already? Jollibee. Yeah. You try to eat inasal. Oh yeah, I know. It's very good. Yeah. And Merry Grace. Yeah. You use your hands in eating it. Much better. Really? Yeah. How old are you now? 33. You look like 20, huh? You're so young. I think that is because I'm very short. Yeah. And then your hair also. Oh yeah. And then you always take your hair. Your makeup also. Really? Yeah. You know, this is the private place, but sometimes we have a snatcher like that. Your things, you just careful, okay? Oh, okay. If you have an important in your bag, you just put in your phone. Oh. Yeah, much better. Don't bring a lot of money. Oh. Because you know, we have a client here, Chinese, that night. And then she do the nails also. Oh. After that, she go out. And then the whole double go too. There in the car. Oh. There. Yeah. Get her back. Oh. Passport. Oh, that's important. Oh. Your passport and then your everything's important. You just careful. Okay. Last year I came here and there are many homeless person. Yeah. Oh yeah. But this time I never see. Maybe morning. Oh.
Yeah. Not better. You know, if you want to give the food only, not normal. The birth person. Oh. And then she put there the mother and that's all. Get money, and then after she give money, maybe part of that golden. She pick up the car. 哦 It's，same thing. 我全都要。我已经做完指甲了。那我这次去的是 K1 SPA 里面做指甲，他们的服务超级多元的嘞，美甲，然后有按摩，有洗头，然后甚至还有接睫毛。那我这次做了手的彩绘，然后加卸甲，然后还有脚的彩绘加卸甲，加脚的完整SPA，就是包含去脚皮啊，然后还有按摩，然后还有磨砂，就是完全大全套。那这样总共花的金额是2395，就是将近2400的 peso， 大约是台币1300左右。我觉得整个超级划算的。然后呢，就是我觉得美甲师整个过程中都还蛮细心的，然后也会一直关心说，哎，这个颜色 OK 吗？然后有没有不舒服啊？重点是他把我那个超困扰的蛋嘎给清掉了，真的是舒服到一个不行欸，觉得超级棒的，非常推荐说。大家如果说有来马卡蒂的话，可以到 K1 SPA 去做指甲或者是按摩。嗨嗨，我们呢今天就是忙了一个上午，然后呢晚上打算来吃西班牙料理。然后这间西班牙料理呢，它是位于 Saucedo 路上，然后呢这个区域啊是位于马卡蒂的一个金融中心，就附近都是一些银行啊或是一些金融机构。这家店啊就是算是一个中间价位的西班牙餐厅，没有到太高单价，但是也没有到太低。一份餐点的价格大概是落在690到790左右。我觉得价钱来说，就是没有到太贵啦，因为690、790折合台币大概是300-400块，其实就跟台湾的餐厅价格是差不多了。那走，我们一起进去看看它的餐点如何。我的饭饭来了，我发现啊。它这个很薄的，我原本以为的西班牙炖饭是那种厚厚的，结果你看，哇，就是铺了一层薄薄的饭哎，这样就没了哎，这感觉好空虚哦，有没有？超级薄的，跟我的脸皮一样薄。好了，我要来试试看。我点的这一份呢是海鲜西班牙炖饭，然后价钱是690。好难形容的味道哦，就是那种青椒跟饭放在一起炒，然后呢又有一点点韩式的锅巴感，跟我想象中的有点不一样哎。我以为西班牙炖饭是那种炖得很软烂，意大利面的那种炖饭的感觉，有点冲击。不过口味上还是蛮好吃的，然后饭有点小小偏硬。另外呢，我们还点了一份比管面，然后它是青酱口味的，然后上面有加上鲑鱼跟起司。这个青酱跟昨天的 SG Louis 的青酱味道好接近哦，就是非常非常浓的罗勒味。然后呢，我后来发现这不是鲑鱼，是鸡。鸡肉的话就蛮一般的，有点小柴，但我觉得整体来说还算蛮好吃的。就是不管是汤品啊，或者是炖饭，甚至意大利面的部分，我觉得都是蛮有水准的，就是味道不会到太清淡，然后也不会到太咸，就蛮适中的。但分量来说，老实说都是偏小的。我在想，应该不会想再吃第二次。我觉得我还是一个亚洲味。嗨，我们今天呢已经玩了一整天，终于回到饭店了。那因为一整天跑跑跳跳太累了，所以我决定安排一个放松的行程，也就是到府按摩。我叫了按摩师，然后他等一下会过来我的饭店帮我按摩。那我要去接我的按摩师喽，拜。嗨，我已经按完摩了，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在菲律宾按摩的感想。我这次选的是希腊式按摩，然后呢，一次是90分钟，那90分钟的话是450的peso。然后再加上就是因为它是到府服务嘛，所以要再加200的车马费给他，所以总共花的是650的peso。那650的peso就是大概台币350左右，按1个半小时，超级便宜。那什么是希腊式按摩呢？希腊式按摩呢就有点像油压，就是用油然后去推你的经络这样子。整体按下来我觉得还蛮舒服的。那个按摩师啊，他的力道超级足够。然后呢，我就问他说。
就是你这样子按一次就是650，你可以拿到多少钱？他跟我说30%，他只拿到150。Oh my god！所以其他的70%全部都要给公司就觉得哦他按的不错，然后就多给他50块的那个小费。因为我去年来菲律宾按到的经验非常的差，这次按到一个真的还不错的耶。对啊，那按完以后觉得好舒服啊！现在有种充饱电，应该是可以更有力气工作了。那我们明天见，拜。